仰式太极拳85式预备式，双脚自然站立，与肩同宽，胯跟微微前挺，不要下蹲，不要故意屈腿，不要故意命门后撑，立身中正，不偏不倚，全身放松，肩部下沉，微微撑开。可以将动作像这样做的大些，试一试，向两边撑，腋下空，然后头颈提顶虚领，沉肩，两臂放松，腰部放松，微挺胯跟，将丹田前挺。这样目视前方，全身放松，一手丹田，站上一会儿，准备起势。上阶预备式，松腰，后背放松，坐在胯上，一想后背骨节落在一起，插进胯里，腿不要下蹲，不要故意弯曲膝盖。一想丹田顶住后背，将手臂顶起，向远处送出。注意上升过程中要肘部微屈下坠，中指领进，手腕放松。这个过程中要体会手臂的重量，也可以想象手臂的重量通过后背顶着丹田的感觉。送至与肩起平，中指保持领进，手腕放松，屈肘慢慢下落，腿不要下蹲，不要故意弯曲膝盖，全身放松，将全身的重量都落到脚底，体会拳脚掌踏实的感觉，如同脚下生根，入地3尺。放松，放松，再放松，继续慢慢下落。下落到胯前时，中指指根微微下按，不要用力做腕，最后慢慢落在两胯旁，指尖方向前下方。这样站几秒钟后，就可以接练揽雀尾左捧。侧面演示，后背下沉，坐在胯上，丹田顶住后背，将手臂向远方送出，手腕放松，中指领静，感受手臂的重量。目视前方。与肩齐高，慢慢下落，全身放松，将全身的重量往脚掌上放，让整个脚掌都变得踏踏实实。落到胯前时，中指指根轻轻下按，慢慢将手落于两胯旁，不要用力做腕，